了之前卖339、239的这个半球大品牌的双胆电压力锅，没想到刚来抖音冲销量，直接就降价了，才只要100多块钱，就比买杂牌的单胆电压力锅都要便宜，9分钟就能快速的煮米饭。尤其平常喜欢在家炖汤炖肉的，你用它炖个猪蹄、羊排汤，就是又浓稠又鲜香的，而且很快就能软烂脱骨。重点像这种双胆的用起来是真的香，有专门煲汤炖肉的搪瓷内胆，还有这煮饭熬粥好吃的陶瓷釉内胆。你用它蒸出来的米饭都是这种 QQ 弹弹、粒粒生香的，真的是太好吃了。特别像这种平常难弄的大餐鸡鸭牛羊肉人家都能一键搞定而且还有咱们懒人特别喜欢的预约定时功能，竟然还能开盖收汁呢，模拟的就是明火，又快又好吃的。特别像这种电压力锅它就比传统的高压锅要安全省心多了，咱也不用看着等尤其像半球这种大品牌趁现在活动价格便宜，你买一台都能用好多年了。我捡到宝了，5块9毛钱帮源头工厂便宜清一批，高品质，可以360度旋转，防喷溅，还是这种2种出水模式的一个增压水龙头。平时咱们家里面厨房水龙头不好用的，你们也赶紧去捡个大漏。它这个的是一个源头工厂给咱们直发的，没有任何的中间商赚差价，都是给线下5金店供货的。你在店里面买这么一个呢，都是要20多块钱的。现在呢，厂家清仓清库存，价格这是跌到地板上了。趁着价格合适呢，我直接买了2个回来。但是呢，老板也明确说了，库存就只有几百单，抢完可真的就没有了。刷到的家人们赶紧拼手速了。关键是你可别看人家价格便宜，咱们买东西呢还得要它品质要好。你看一下它这个接口这里呢，给咱们做的还是一个通用型的一个接口，你也不用担心安装不上。拿到手之后不管是家里面的大小水龙头都是可以用的。你像厨房的水龙头阳台的水龙头都是可以的。它这里呢是带有一个螺丝的，可以调节松紧的。拿到手之后你就把它这个螺丝给它扭紧就可以了，就特别的方便。而且它真的还是可以360度旋转的，做的还是这种防喷溅的一个设计，还是有2个档位可以调节的。平时你不管是用它来洗个蔬菜水果洗碗洗盘子或者是你用它来清洗这个水槽里面的残羹剩饭，都是非常的好用的，都是可以清洗的干干净净的。关键就是这个品质这个价格可不是天天都有的。刷到的家人们赶紧去看一下还有没有库存，有的话趁着商家做活动你们也赶紧去拍上2个。今年终于出这种短款小个子姐妹都能穿的这种防水防油污的罩衣了，这个长短刚刚好合适，而且我觉得这种外穿式的特别的方便。咱不仅在家干活的时候可以穿咱出门的时候呢还可以当个外套穿，比你戴个围裙戴个袖套啥的方便多了。关键这一件我才花了20多块钱买的可便宜可划算了。不仅包邮还给咱安排好了运费险的。这个咱收到货之后你可以先穿上身试一下，喜欢满意呢咱再留下来，不喜欢不满意咱直接退了都行。虽然说这个价格便宜但是它这个质量做的一点毛病都没有，这个面料耐穿还不祈求。你看我拿铁擦球这么使劲的去刮擦它都是完全没有问题的。而且它防水隔油，像我有的时候呢刷锅洗碗不小心对着水龙头下面冲这个都是不会打湿到里面去的。你像秋冬天嘛，衣服穿的厚脏了不好洗，这个就可实穿了。关键你看这个里边给咱们做的呢还是这种加绒的，它这个绒的保暖性也是非常的好，咱秋冬天穿上它也不会觉得冷了。前面是这种拉链式的穿脱方便，而且拉起来特别的顺畅，一点都不卡顿。两边还各做了一个大口袋，这2个口袋做的可实用了。咱出门的时候你放手机放钥匙，放个纸巾零钱啥的，特别的方便。然后你看它这个款式是不是还挺好看的，在家当个罩衣穿出门当个外套穿都是可以的。然后它这个尺码的话呢做的还挺齐全的可以从90斤穿到190斤都是完全没有问题的。颜色的话呢做的也是比较日常的，如果咱们是自己穿的话，你们就去买。我身上的这个枣红色的特别的好看，这个穿在身上就可洋气了。这个黑色的呢可以买给老公穿，咱在家做饭做家务外面上班做事情穿着就可耐脏了。关键20多块钱的价格今年哪怕穿不想穿了，明年丢了也不心疼。1套2套，帮厂家低价处理一批这款金铜加厚3联混水阀的水龙头花洒套装。你像这样的套装平时咱们买的是不是都老贵了？我是见过便宜的，还没见过像今天这么便宜的。它这个厂家呢是为了冲双11的一个销量排名，真的是卷疯了。但是他们越卷咱们越开心。你们去我左下角的这个链接看看，这个价格你肯定会说好的，而且老板也是诚意满满。
它这每一套都是给咱们安排好了运费险的。咱们拿回家之后呢，你先感受试用一下，满意咱们就留下来用，不满意啊能退也能换，你可别觉得便宜没好货哈。它这个质量是真好，拿在手里边都是这种沉甸甸的，非常的结实又耐用的。因为啊，它整个内芯啊是给咱们做的都是精铜加厚的，而且啊都是这种一体成型的，你久用它耐高温、防爆、防裂，就很结实。做的还是一个双开双控的，你看它这个小按钮，咱们往上提呢是花洒出水，往下按呢就是水龙头出水，哇，真的是很方便哈。你拿回去用哈，你用个10年8年啊都不成问题的，还是冷热水双控的，又有冷水又有热水，随意调节的哈。哇，你看它这个非常的丝滑，手柄啊也都是做了这种加大加厚的，老人小孩用起来非常的顺手。它这里面呢给咱们做了一个陶瓷片的阀芯，你久用它不滴水也不漏水，整个它这个表面都是给咱们做了这种多层 PVC 电镀工艺处理的。你看它整个水龙头啊都是这种锃亮的，随便你用。像这种的话呢，它不会生锈，脏了咱们擦一擦，它还是这种锃亮的。今天你拍像我这样的套装的话呢，它这个不锈钢的软管，还有它这个免打孔的安装支架，这么一整套啊，所有的零部件全部都给咱们配齐了，包邮到家。就你收到货以后呢，什么东西都不用买了。它这个花洒都是一个增压的花洒，出水量很大，你用它洗澡啊真的很舒服。你可以点开左下角我这个链接去看看，今天也就是厂家冲双11的一个销量排名，所以啊价格是真的很划算。如果你家里边的水龙头啊不好用漏水，或者是啊正在装修新房的大哥哈，你们都可以去备上2套。到手啊它这个品质真的是超值的，你别等需要的时候再来买啊，到时候不是涨价就是断货了。你看，还有很多人不知道马桶上还可以放一个坐浴盆，只需倒入调好的热水，坐上去可以缓解一天的疲劳，不像以前蹲着麻烦了。它耐高温还没有异味，内侧这里还有个排水口，即使挪动屁屁，水也不会溢出。用完按一下就能快速排水，挂起来晾干也不占地方。我的妈呀，我都怀疑这个老板是不是喝多上错价格了。就这个1000毫升加大加厚的密封保鲜罐，去年有买过的就知道它是9块9发2个的，后来呢做活动再送了一个。没想到啊，马上年底了，商家为了清一波库存，直接降到7块6毛钱哈，给你发这样的5个，你别说成本了，就是运费也不够，妥妥的大羊毛。关键你别看它便宜哈，收到货这个质量我真的特别满意，它一整个采用的都是这种加厚环保的一个 PP5 的材质，这种材质呢是可以放心去接触食物的。收到货哈，它里面呢是没有任何的异味，盖子上面还带了一整圈蓝色的硅胶密封圈，四面卡扣的一个设计，盖上去啊都是严严实实的。1000毫升的一个大容量，平时可以用它装点五谷杂粮啊、坚果零食，既防尘又防潮，也可以装点冰糖啊、红糖、茶叶，或者是自制的小咸菜、小泡菜，你放到冰箱里面啊，既保鲜又不会串味儿。我妈每次给我带菜过来哈，就喜欢用这个大小呢就刚刚好，主要是7块6毛钱，到手是5个哈，还包邮到家，这个钱花的真的很值，你们刷到的就闭眼去薅。姐妹们，你们快去抢我手里的这个航空杯，10来块钱就到手整整100个。我手里的这个是200毫升的，而且还是这种加大加厚的材质，你听一下这个声儿，质量真的是特别的好。像我家之前啊都是用的这种纸杯子，每次一到秋冬哈，倒点热水热茶啥的，用力一捏呀，然后它就变形了，而且还软趴趴的，底部很容易漏水。现在哈，我给家里都换成这种航空杯了，它质量特别的好。你看我啊，不管怎么去挤它，怎么去压它哈，它都不容易变形。而且啊，哪怕我不小心掉地上哈，它也不用担心破啊碎啊。这个用来装热水啥的，你也不用担心漏了。这个航空杯哈，它是一个加厚的一个 PP 材质，结实又耐用的。关键是它还没有异味。咱们秋冬季哈，你不管是用它装个热水呀、热茶呀，或者是平时家庭聚会哈，用它倒个果汁啊、饮料、牛奶啥的都很合适，质量真的老好了。关键是啊，现在厂家搞活动，价格还挺便宜的，这100个到手啊才10来块钱，真的比你去超市买要划算很多啊，而且容量也够大，咱们平时啊家用完全够了。下面给你们挂了一个链接哈，需要买一次性水杯的姐妹们一定要选一下这个。疯了吧你这双11买东西不要钱吗？买这么多回来干嘛？你懂个屁呀！之前9块9发50支，我一直都是嫌贵，没有舍得买。这好不容易啊，等到它双11大降价、大促销、大货架了，我不得多囤上2单啊！你看9块9买这样的50支，再给咱送上这样的50支，这总共到手啊是这样的100支呢，还给我们包邮到家呢。并且呢还开通了7天无理由，咱就要用这种红色的纸杯，
家庭聚会呀、朋友聚餐，还有喜事的时候啊，用它喝个茶、喝个饮料、喝个酒，真的是别提有多方便了。关键是这个价格啊，可不是天天有。如果啊你也刷到这条视频哈，就赶紧给家里备上一点，要不然真等急用的时候哈，到哪里去买这种9块9啊就能到手100支？金箔高档红色一次性纸杯哈，它每一个纸杯上面啊都印有这种非常可爱的小马图案，萌萌的就是特别的喜庆，而且啊还是这种红色的。平时啊咱们家庭聚餐的时候哈，用这种里面带有 PE 膜的，而且啊不会渗漏，外面采用的都是这种优质的原生木浆材质，闻起来啊没有任何的异味，关键是哈它都是那种加大加厚的，听着声音啊就知道不是那种软趴趴的。平时啊咱就是用它倒个100度的热水啊，不用担心会烫手，您就是放个10几个小时啊也没有问题的。或者说您用它倒个红茶、绿茶，用它倒个果汁饮料哈，真的是喝起来啊它大小也是刚刚的好。最主要是啊现在厂家有活动，哥哥姐姐9块9是买这样的50支，再给咱们赠送这样的50支，总共到手呢是这样的100支呢，还给您包邮送到家。唯一的缺点啊就是库存太少，总断货，你们赶紧拼手速哈，拼网速，给家里多囤几单。真的啊急用的时候再去买啊，可真的没有这么便宜划算的呢。哎，咱家里边有没有200斤、300斤以上的老公男士？就是到了冬天啊，特别的难买这种大棉服的，你就来整上吉普他们家的，看这里边没有，给咱加了厚厚的这种小长绒，不掉毛也不掉屑的，贴在身上啊又舒服又保暖的。重点是哈，人家这个能穿到350斤啊！哎呦我的天呐，就穿在身上，你看看这得有多帅气啊！它这个啊没有什么花里胡哨的小净版的，所以说啊一点都不挑人的，就连人家领子上啊都是给咱们加了这种厚厚的绒的，这贴在皮肤上啊，你说得有多舒服呀！重点是哈，这不是什么杂牌子的，这是吉普他们家的，吊牌真伪2维码都是在这儿呢，支持扫码变真伪的。然后这个吧，其实是去年他们家的一个大爆款，现在就是断色断码清仓清库存了，老合适了。哎，就是收到货啊你就知道了哈，就这衣服呀你拿在手里边啊都是那种沉甸甸的超有质感的。大码的衣服呀本身就是不好买，人家啊能穿到350斤的哈，这才这个价格的。这两侧你看哈，给咱做的是这种隐形拉链的一个大口袋，装东西啥的呀也方便，这上边也都是口袋哈，你再加上看那个小面料，看都是给咱做的这种竖条纹的这种灯芯绒的，然后啊穿在身上是又保暖又抗风的。同时哈，像这种竖条纹的它还不显胖不显臃肿，就是穿在身上哈立体感贼强。链接里边呢一共有3个颜色，你们就点开链接看，但凡是啊还有合适的话赶快拼手速哈。这男士啊平时是你是开车呀、休闲呀、运动聚会啊啥的，这回啊你都能穿。哎，下个礼拜啊大降温，幸亏我今年学聪明了，提前花30多块钱反季给我老公买了这种加绒加厚，而且是这种冲锋衣样式的这种棉衣。哎，这穿在身上他还以为我100多给他买的呢，可暖和了。去年的大爆款应该都不陌生，多少姐妹都是100多买的，你们也快别骂了。他家现在撤柜清仓啊，刚刚从商场撤下来100来件衣服，哎，人家不想留着卖了，便宜搂搜30几块钱往外清仓的，要不然咱可捡不着这么大的漏。你看他内里啊做的这种长毛绒的，拿手去拽吧人家不掉毛，而且深扒呀人家还不见底，你再瞅一拍还有个巴掌印呢，穿在身上就特别暖和，抗风又抗燥的。而且你看人家这个袖子里面啊也是做了这种长毛绒的，穿在身上呀就不架胳膊不沉身子，特别暖和，而且可轻快了。这衣服它外面给咱做的是这种防水防油污防风防静电的面料，凉风吹不透，下个小雪小雨啥的还湿不了，这要穿脏了拿个湿毛巾一擦就行了，还可好打理呢。它整个身上给咱做的全部都是这种无痕的定位压花工艺，哎，不仅好看，而且穿在身上板正又利索的，这要穿脏了呀你洗衣机里随便去抡去洗，不起坨不成块还不分层的。就连这口袋都是这种又深又大的，放个手机钱包钥匙啥的呀你也不用担心能掉出来了，可实用呢。你看人这袖子啊也是这种防钻风带弹力的，骑个电车骑个摩托车呀都暖和。哎，像这个衣服啊咱们要就说平时买一件，我老公都知道可真的是不便宜。哎，我跟他说30几块钱人家还不相信，说给他30多块钱啊他连个短袖都买不着，我居然能买到一个棉衣。哎，你们也快反季买啊，要是有老公老爸能穿的尺码，这个衣服呀真的是挺好，又暖和又轻巧，关键不挑年龄还不挑身材，但它断码缺号了啊，咱要再想买这么便宜这么好的，这可真找不着了。
自从穿了这个加绒加厚还是自带胸垫的保暖小背心儿，我冬天啊就再也不穿内衣了。这不穿内衣的感觉哈，真的是太舒服了，穿在身上又好看又暖和的。你看它里面哈是自带杯垫的，还是高级的一个亲肤棉。做了固形处理的，随便咱们机洗手洗哈，它不会跑杯也不会移位变形的，而且做工走线哈，你看都是做的这种双压线的，质感都非常的好。下边呢是加了一整圈的这种防滑弹力带的，弹力真的非常的大，穿在身上不紧也不勒的，就是平时举手抬手哈，做个运动啊，做个瑜伽啊，跑跑跳跳的，它也不会跑杯不会移位的。大胸小胸的姐妹哈都可以放心的去穿，穿在身上真的是又好看又性感的。现在啊就是商家新品冲销量了，价格特别的划算，而且啊包邮还送运费险，姐妹们放心的拍回去试穿，有任何不满意的可退也能换的。你看它这个面料做的是这种加绒加厚，还是这种双层磨毛的，特别的厚实，摸上去啊非常的柔软，特别的亲肤，咱们贴身穿啊真的是又暖和又好看的，弹力啊也是非常的大，大码能穿到175斤的，穿上身哈遮肉又显瘦的，冬天怕冷的姐妹哈，你们一定要带回去试一试，这种款式哈不挑年龄不挑身材的，咱妈妈婆婆啊都能穿。长度啊做的也是刚刚的好的，穿在身上不会钻风不会漏风的。你看它还带蕾丝小花边的，这种是法式的软蕾丝，咱们贴身穿啊真的是一点都不会扎皮肤的，加宽的一个弹力肩带，穿在身上不溜肩也不滑肩的，可舒服可得劲儿了。这种背心啊就非常的百搭，你外面随便搭个外套啊都是很好看的，脏了的话呢可以直接扔到洗衣机里面去洗，不会起球不会褪色也不会变形的，质量非常的好，它还有好几个颜色可以选呢。主要是啊，今天新品冲销量，真的价格太划算了。你们点开链接去看看，有没有你喜欢的颜色、合适的尺码？有的话，真的是可以闭眼去入。就花了10几块钱，给我老公抢了一条品牌的这种保暖裤哈。现在他这个工厂呢撤柜清仓了，你们刷到的赶紧去抢吧，真不是我瞎说的哈。你看这个吊牌啥的全部都在，它是一个生姜暖肤10A 级的，什么概念呢？10A 啊，就是你穿久了它不易变形不易起毛的那种。这个厚度的话呢，我觉得就是刚刚的合适，上身啊就是保暖不臃肿，而且啊弹力是非常的大哈。它这个呢是双面绒的，里外都是一样的哈，里面也是这种小绒绒的，上身啊就特别的柔软舒服，3公分的宽边腰头，咱要有点啤酒肚啥的哈，穿起来也不累。所有接缝啊全都是无骨的，舒适度啊会更高一些，整体版型也是属于高腰深裆的。这种保暖裤秋冬必备哈，主要啊才10几块钱，还是这种品牌的，包装袋都是这样的，不管是送老公啊送老爸都挺合适的。4块9毛9，帮源头工厂清仓出了一批加大加厚的钢丝球，但是呢，一个账号只能拍1单，因为今天这个价格真的是太便宜了。这可是商超刚刚回来的一批高档货，之前啊都是卖9块9发这样6支的，现在厂家着急清库存，直接给你们降到了8块不要，7块不要，连5块钱都不要了。你们啊，4块9毛9啊，到手可不是这样的6支，是足足的12支，还包邮送到家。这一支划下来只要4毛多钱，但库存不多，刷到了可要拼手速了。关键它可是这种啊大号的，你看它可不是你们之前买那种小号的，摸上去还松松软软的，这个就特别的瓷实，还是这种不锈钢材质的内螺旋设计，弹性啊也特别大，不掉渣还不容易散落，家家户户啊也都能用得上。像钢丝球这种家家必备的消耗品，咱千万不要等到用的时候再去买，到时候啊可真买贵了。趁活动啊一定要多薅2单。这2天真的是大降温了哈，幸亏啊我提前给我儿子啊整一套这个，它这个呢是这种加绒加厚的这种连帽棒球服的哈，拿到手吧它这个版型啊真的是没话说。重点是你看哈，打开以后呢，它这个里面一整个内里哈，全部都是这种很短很密实的这种小绒毛哈。你看它这个真的就是你深挖的不见底的这种哈，我使劲的这么揪它，你看它都是不掉毛不掉絮的，这你一拍一个巴掌印儿这种，你拿回家哈，你随便的对比，没有我手上的这么厚哈，你直接退。哎，它这个吧，我就跟你说哈，冬天一穿吧，老暖和，既穿既暖。而且啊，它这个小毛哈，哎，特别的舒服，可得劲儿了，哎，尤其是啊，适合咱们家里面哈，有个住校的初中生啊、高中生啊，就这种啊，你看哈。它是这种连帽的一个撞色款的嘛，帽子呢是这种很时尚的一个美拉德色系的哈，今年特别的流行。然后下面呢它是这种黑色的哈，上面这个小字母呢也是又简约又大气的。它这个哈就是你随便搭配一个什么裤子呀，那都是这种很百搭很好看的。袖子上你看哈，它是这种条纹的，都是很立体的，可有质感了。全包边的，视觉上哈都是这种很显瘦、很遮肉、不臃肿的。包括你看哈，它这个
袖口呢也是，它是这种松紧带弹力的，平时啊咱运动哈不用担心它这样灌风了啥的。男孩子嘛，你就打个篮球呀，做做运动什么的哈。这样一件棒球棉服哈，穿起来吧又暖和又利索的。里面你看哈，还有一个这样超大的一个内衬口袋哈，装钥匙呀、装手机啊也特别的方便。外面它这个小面料哈，你看也是这种很有质感的，拿回家就这个面料哈，你随便机洗手洗哈，它都是不会起球勾丝啥的，贼软和。它是这种微微抗风抗雨的嘛。商家说了，它现在啊是双11提前预热呢，就这个价格哈，只有300单。你快瞅一眼什么价格啊？这平常日常吧，就这么一件啊，都是卖个200多块钱的。这你刷到哈，如果说有你喜欢的这个颜色啊，有你家孩子能穿的码哈，真的赶紧拼手速哈，拿到手啊你就知道有多值了。哎，这么厚实哈，哪像几十块钱的东西啊。捡漏啦，姐妹们，你们也赶紧去抢这个才20多块钱就能到手的手持挂烫机，而且人家这款啊还是扬子大品牌的啊，它这款吧原本定价呢是要79块钱的，现在厂家就是为了快速冲一波它这个销量啊，真的直接降到了地板价了。关键就这么便宜给力的价格，还给咱们买好了运费险的，回家就是收到货了以后，咱们可以先去试用，你先去感受一下它这个质量品质，如果说好用满意就留下，不好用你直接退回来都行。而且你像就是这种便携式的，咱们用起来真的非常的方便，它这个操作也是特别的简单，上面这个盖子你打开来加水啊，然后呢它边上有一个开关，你直接按一下它打开就可以用了啊，真的就是用起来特别方便的一款。它这个水箱是200毫升的容量，加一次水啊，熨个3-5件衣服都是没有问题的。关键它这个啊就是30秒就可以快速出雾，它是11孔的一个这种强劲的出雾孔啊，而且还是这种脉冲式爆发喷雾，它可以深层的这个去褶皱，就再多的衣服你都可以分分钟熨得很平整啊。你像家里咱们一些棉类衣服啊、羊毛啊、丝绸之类的，包括羽绒服这些啊，你都可以用它去熨烫一下的。而且你就像这种啊大品牌的呢，它都是有3重这个防干烧保护的，这样就是咱们在家里面你用起来啊就更加的安全放心。主要你像咱们平时就是穿再贵的衣服吧，它这个皱巴巴的啊，你穿起来就显得很掉档次不精神。像这种便携式的手持挂烫机啊，咱们就是出门携带也很方便，而且咱们就是居家使用，收纳起来它一点都不占地方。关键啊才20多块钱，真的现在下单还给咱们送1年的质保呢。但是这个活动啊也就这几天，你们刷到如果有需要的，赶紧点开下方小黄车，你去整上一台。如果你不介意它是去年的款，那浪莎撤柜清仓的这套睡衣你就当做一个大漏来捡哦。去年有好多姐妹都是花100多买的吧，现在你们点进去看一下才什么价格，就这个颜值，我收到货真的是一眼就爱上了，又松弛又清新淡雅，完全不挑身材，穿起来真的很洋气时尚。我尤其喜欢的还是它这个自带胸垫的设计啊，咱们跟老人孩子一起住呀，或者说家里突然来个客人，穿起来呢就完全不会感觉尴尬。整个面料摸上去以后吧，软软糯糯的，穿在身上呢，透气吸汗性特别的好。整个睡衣的版型呢，就这种宽宽松松的一个版型，不挑年龄不挑身材，咱们穿起来是特别遮肉显瘦的。另外它小裤子设计也特别好，你看一下腰头弹力很大的，穿起来呢一点也不勒。裤子侧面是给咱们做了口袋的，愿意装个手机啊、钥匙啊就特别的方便。你像这套睡衣的话，咱们不仅可以在家穿、睡觉穿，下楼扔个垃圾、取个快递，穿起来也是格外的洋气。关键是今天这个价格太合适了啊！但唯一的缺点就是库存不多，这里没有的话就真的是没有了。恒源祥的男士秋衣秋裤来活动了，他们家之前这一套要卖到100多块钱呢。商家是为了清库存，一件秋衣再加一条秋裤，你们猜猜才多少钱？3联标合格证都是齐全的呢。关键是恒源祥大品牌的，我都确认过了哈，它用的是一个10A 的抑菌面料，而且是一个新疆100%的棉，上身以后啊就很软糯，而且啊弹力特别的大，最大能穿到260斤的。裤腰做了一个加宽的松紧边，不会卡肚子。你注意看它后面是做了有余量的深挡高腰的设计，不卡裆也不掉裆。你再看它所有的拼缝的地方哈，这个针脚啊都做得可精致了，没有一根多余的线头，包括裤口啊都是收口的，这个真的很实穿，而且啊价格又便宜，还是恒源祥大品牌的呢。这个拍回去啊，老公老爸都能穿。19.9块的亚克力手办展示柜，这商家丧心病狂冲着倒闭去卖的吧，而且还是大号的，你们听声音。
整个加厚的亚克力嘎嘎结实，就拎在手上都是沉甸甸的，很有质感。而且它做的是这种磁吸翻盖门的设计，很高级，娃娃放在里面也不用担心里面会落灰。里面做的还是这种可拆卸的一个隔板的设计，1层、2层、3层、4层，你可以自由去设置，全部给它拆掉，看到没有？它就变成了一个独立的大空间了。竖过来给它摆放在那种大号的手办，简直不要太好看了。它是双用的，4个角，还很贴心的做了这种卡扣的设计，就你买好几个叠在一起，它都是稳稳当当的。关键这个价格真的薅一单少一单，赶紧冲！49.9块，一个人只能限购1单。就这一款现代品牌的大容量空气炸锅，它终于降价了，等了它1年才来活动。这一款空气炸锅啊，之前是做外贸出口的高货，想买都买不到。你现在点开我这个小黄车看一下，双11冲销量的价格，但是啊，只有300单。你们现在下单40多块钱给你包邮到家，但是啊，一个人只能拍1单哈，拍多了他也发不了的，因为它这一款库存不多，你们赶紧去小黄车拼手速。这一款呢，它容量够大，颜值也好看，放在厨房里面呢还不占地方。这里面是给咱们做了一个加大加深的一个波浪底不粘烤盘，咱平时啊用它烤红薯啊、烤蛋挞、烤鸡，或者是啊咱平时用它烤鱼都不成问题的，无油烘烤都是可以的哈，没有大油烟。而且啊它这一款呢波浪底啊都是给咱们做了加深的，平时用完以后好清洗，水一冲就干净了，颜值好看。这咱给它放在厨房里面哈，特别的大气。你看它这一款操作啊也是非常的方便，它这个哈就是自带定时功能的，咱平时啊直接调整旋钮定时就可以了哈。它这个是全自动的，你看薯条200度20分钟，它这个是鸡腿的，是180度8分钟。烤个烤鱼，你看它这个是200度15分钟，它这个呀都是给咱标注好了的哈。咱厨房小白啊，你就对着它去调整时间就可以了，老方便了。整个机身都是给咱做了一个墨绿色的，颜值高端大气。后面是给咱带了散热孔的，而且啊，它这一款前面呢，你看这个是给咱带了一个把手的设计哈，咱平时啊抽拉就非常的方便，隔热防烫的。它这个虽然便宜哈，但是它用料扎实，底部都是给咱带了散热孔的，经过3C 认证的1000瓦的功率哈。它这一款呀就特别的节能省电，咱给它放在厨房里面哈，它不占地方。平时咱用它烤个鸡翅啊，烤个鸡腿，烤个红薯哈，外酥里嫩，口感特别的好。空气炸锅啊是咱们家人手必备的，咱平时啊给孩子做个点心，做个小吃啥的都老方便老实用了。家里可以没有微波炉哈，没有烤箱，但是啊你们必须有一个大容量的空气炸锅，特别的方便使用。260斤，秋冬天又想保暖，不喜欢穿的太臃肿的姐妹，给你们找到这一款260斤都可以穿，高弹力玻尿酸基底衣裤子，穿在身上真的特别舒服，很保暖，而且又显瘦那种。关键它这个可是雅鹿大品牌啊，比你买杂牌还要划算。但凡秋冬天不想穿的大棉袄的哈，把自己裹得跟粽子一样，姐妹们，这个美肤裤啊，真的是可以焊在身上。真的是巨好穿啊，它特别的薄，它不像传统的保暖裤，它是靠厚度，这个呢是靠密度的啊，它真正做到薄，但是特别暖和，特别贴合咱们的肌肤了。你看一下，特别的隐形，它好像地下肌肤一样，可以牢牢锁住咱们的体温哈，锁温保温，它可以做到10A 抑菌哈，尤其是秋冬天皮肤比较干燥的哈，穿衣服总是噼里啪啦，你穿这个呢完全不会，因为它这里面是添加了玻尿酸，润肤抗静电的哈，而且它做的是高腰深裆的设计，腰头这里也是给咱们做加宽的，看到没有？重点它腰头带了弹力防滑条的哦。穿在身上不会卡裆，也不会掉裆，不会卷边哈，还可以收腹咱们的肚子，整个弹力是非常的大，穿在身上呢特别的服帖保暖，而且又显瘦。现在天气越来越暖和了，你可以单穿或打底穿，天气再暖的时候当个保暖裤穿就很实穿那种。链接里面的好几个颜色哈，我推荐你们拍2条装，因为今天拍2条呢就更加划算，等天气再冷的时候2条刚好可以换着穿。15.9块，谁说便宜没好货？姐妹们，我就花了15.9毛钱就买到了一款可以长效锁温36个小时大容量的不锈钢保温杯，而且这一款呢，它是一个1000毫升大容量的。去年的时候我买这个保温杯是花了我59.9块的，你们今年点开链接看一下，老板是为了旺季冲销量，你们现在下单哈，同样的品质1000毫升大容量的也才15.9块就给咱包邮到家。收到货以后，你们先用这个保温杯在你家装上一壶水，在你家床头放个2天，2天以后
倒出来，如果它不热乎了，你们都可以把这个保温壶给它退回去，我把钱退给你们。这一款哈，好多个颜色呢，你们可以去小黄车里面挑一挑，有这种冈本色，还有这种黑色，还有粉色和绿色，每一个颜值都特别的好看。你像咱平时经常户外运动的呀，你们喜欢爬山健身的呀，或者咱平时哈经常下楼遛弯的你们，当个运动水壶呀，或者是你们当个车载保温杯都不错哈。它这一款颜值复古高端大气，而且呢它既能保冷又能保热，这一年四季咱都能用得上。里面给咱做的是一个带不锈钢茶漏的哈，平时你们喜欢泡花茶泡果茶，你看茶水分离的哈，而且内胆做的是一个304不锈钢，内壁非常的光滑饱满，没有任何的沟沟壑壑。咱平时用它泡个茶叶呀，你们泡个牛奶装个咖啡啥的，完全不用担心它会结水垢的。内壁非常的光滑饱满，而且用完以后呢也特别的好清洗，它是这种茶水分离的，你们泡个菊花茶泡个茶叶哈都不用喝到茶渣。上面是给咱带了一个密封盖，它这个密封性好，平时你给它装上水以后哈，它不会洒漏出来的，倒置过来哈都是滴水不漏的。而且你看它上面哈是直饮口的设计，咱给它拧开就可以喝水了哈。这一款用的都非常的方便，你像这一款运动保温杯呢是咱人手必备的，喜欢外出露营野餐真的是咱人手必备的哈。上面是带了提手的设计，这挪取都非常的方便，整个壶身呢都是给咱做了加厚的，你听它这声音老厚实了，磕磕碰碰完全不用担心它会坏的哈。质量这么好的保温杯也才10几块钱，你们闭眼去拍，等你们旺季的时候再买，肯定就没这价了。好多个颜色，你们自己去挑，每个颜色都非常的高端大气。